小鸟儿从蛋壳里破壳而出的一幕，真的会让人感到生命的喜悦。毕竟每一个生命的诞生的过程，都让人为自然而赞叹。但如果你看到蛋壳挣脱不完全的鸟儿，你会伸出援手吗？日前，抖音用户走在路上时，就一直听到地面上传来小鸟的叫声。仔细一看，发现地上真的有一只蛋壳小鸟。虽然外形就像戴头盔一样让人好笑，但它这不间断的叫声却让人好心疼。原来这只雏鸟的下半身虽然成功的脱离了蛋壳，但整颗头却依然卡在里面。看不到路的它似乎也因为这样才从妈妈的巢里掉了出来。为了赶紧让这只雏鸟从蛋壳里解脱，网友忍不住伸手帮它脱掉头盔。没想到头盔下竟是这样的一只超萌的幼幼鸟呢。雏鸟从蛋壳里挣脱后，似乎还有一点搞不清楚现在的状况，但随后又继续呱呱叫的四处找妈妈。希望这只外表超能的小朋友能够顺利找到家哦，相信妈妈也很为它着急吧。